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三星小快递啊。这个小快递呢很长时间没有玩了，对吧？这个地图呢就是有个特色，就是所有的兵种出来呢都是三星，叫做三星一快递。然后家里送了一个全球卫星，对吧？我们先出两个路人，一个占全球卫星，一个占油田啊。哎，天亮了，你看中间还有一个水坑呢、啊、中间的水坑呢要占了那个油田就可以放船厂，对吧？然后既然都是三星呢，我们就准备先造一点美国大兵了。这个美国大兵呢在家里防守相当厉害，你看到没有，一出来全部是三星的。这边呢是造了那个重装大兵啊，这个版本呢好像是油里版本。然后我看到旁边没有人，对吧？好像少一个人，我们先出个六人，不要着急占那个下面的油田啊，因为占了那个下面的油田呢也容易被人家占的高低打掉，所以说我们占这个油田，占了这个油田呢等一下可以在那边放矿场啊。这个地图呢感觉不怎么差钱，彩色矿比较多啊，而且还有很多钻井。那么既然都是三星一块地，我们就先出飞行兵，不着急出坦克，因为这个都是三星的，我觉得兵要比坦克厉害。我直接造很多三星飞行兵过来，你看他出了一个防空炮守不住啊。这个飞行兵虽然打不死人，但是这个都是三星的，一上来你看五六个三星直接打掉电厂，他没有电打掉防空炮，这个三星的飞行兵可以无视他的防空，对吧？哎，直接打掉他的电厂，打掉机电，这个淡蓝色就没了。你看你不造两根防空炮你守得住？然后直接飞过来，你看打这个小红，小红也出了防空炮，但是没用啊，这三星的可以秒防空炮，你造重装大兵也没用。打掉防空炮呢，我们就先打电厂再打兵营，这样他又守不住，你看他造防空车也来不及。所以说这个三星一块地，我造飞行兵你最少要造三四个防空，还得多补几个电厂，不然的话根本守不住这个三星防空，三星飞行兵啊。哎，把他带走了以后呢，我们再出个六人把下面的油田给上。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准备造飞机啊，因为飞机也是三星，你看到没有，三个三星飞机相当于六个，我直接炸掉你的控制部。哎，把他四个飞机先炸掉，我的飞机也没了，但是没关系啊，我们有钱，对吧？我直接出了多出了几个牛啊。哎，先采两片矿，不然的话呢经济不太好，再出一个矿场。然后这个小蓝呢，为什么他造了个基洛夫？你看他是盟军，为什么能造苏军的基洛夫呢？有可能是这个地图的属性啊。你看他造了个基洛夫，我飞行兵过去打不行，他也有飞行兵，我们就造几个防空车，造几个爱国者。哎，防空车加爱国者，你看到没有，防空车也是三星的，直接把他基洛夫打下来。这个地图呢千万不要用坦克强行进攻啊，这个地图易守难攻，就用这个飞行兵或者用海军打吧。看到没有，他出防空炮，就一个防空炮有什么用，我直接打断你三个电厂，你防空炮就是摆设，然后再直接换掉你的机电。哎，谁说飞行兵打不死人，直接换掉机电，换掉重工，再换掉兵营，然后他就没了。你看这些人呢老是停留在那一个就是正常版本的那个思维啊，就造一个防空炮，一个不行的呀，这个飞行兵太厉害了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直接造两个神盾。这个时候你们看我这个建造栏这个地方有一个叫什么榴弹炮啊，所以说这个地图呢好像被改动了。我当时呢我想造个光临坦克，其实三星的光临也特别厉害啊，三星的光临可以站在高地位置可以打得到别人，但是我发现呢我造不了光临，造不了光临就不造了，我准备造海军。然后这个你看小粉呢出了三个防空车，对吧？哎，我先把你重工干掉，干掉重工以后不着急，他现在造不了防空了，然后我们造航空母舰。你看我这里没有光临坦克，我想造一两个光临，结果发现我是盟军，我造不了光临，你敢信？刚才那个小蓝呢是盟军，他居然能造基洛夫，所以说这个地图呢是有改动的，而且我还可以造那个要塞。那个要塞的感觉也没什么用啊，因为这个地图呢易守难攻，只要门口呢多蹲一点这个美国大兵你根本打不进去，所以说我们只能造海军吧，或者造空军，对吧？坦克我都不造了，得直接造三个空子部。等一下我们有十二个飞机，这十二个飞机呢就相当是二十四个飞机啊，因为都是三星的，然后四个飞机飞过来，对吧？四个飞机就可以炸重工，
好像三个飞机也可以炸中国，因为都是三星的。然后我们再造一个空子炮，直接点很多飞机，然后再把这个航空母舰派过来，这航空母舰的小飞机一出来就是三星，看到没有？哎，一出来就是三星，一艘呢就把他的基地炸掉了。然后这个陈毛毛一看海军对他有威胁，他也开始出船长，出船长我就打掉你的船长。但是这个陈毛毛呢，他在那个外海呀、啊，你们看卫星就看得到，他们在那个外海呢已经造了很多船厂，造了很多船厂，他中间甩一个船厂，瞬间就造了很多海豚，对吧？因为他船厂多，出海豚出的比较快。这边呢，防空车又在打我，防空车打我飞行面，打他的防空车，然后这边来了很多海豚，你看到没有？很多海豚打我的航空母舰，你看一下子造了这么多，完了，这航空母舰站不住，我们赶快也造一点海豚，然后飞行面停在上面，他显形了。就会被我的飞行兵打，然后再用航空母舰炸他的防空车。这个海域非常关键啊，等一下我们占住这个海域呢，就可以造一万个航空母舰。现在我们的飞机成型了，准备飞过来炸他的基地车，先把他基地车炸掉。结果我一飞进来，你看他早有防备，对吧？他造了维修厂，而且提前造了两个基地，感觉这个飞机炸基地的好像不太行啊，他基地多。哎，先炸掉你这防空，不着急，等我们这个飞机装满子弹，等一下我一个炸重工，一个炸基地车，慢慢把它炸掉。但是这边粉色记恨我了，粉色没有投降，还剩个兵营舍不得投降，然后他出了很多那个重装大兵，你看到没有？出了很多重装大兵走到外面来，我们把航空母舰开过来一点啊，不要贴在岸边。贴在岸边呢就会被这个大兵打死了。然后我是英国，对吧？是英国，我们准备造几个狙击手，用狙击手顶死他这个大兵。先在这里出个兵营，然后造几个狙击手进车子，哎，进车子 biu biu， 看到没有，一枪一个肉人。然后这个粉色一看我是个英国，你再多兵都没有用，直接受不了投降了。投降以后呢只剩下一个陈猫猫了，对吧？我们直接把这个美国大兵派过来，哎，先把他的防空车打掉。结果呢，这个榴弹炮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榴弹炮比较厉害呀，这个榴弹炮好像跟那个巨炮一样，打得非常远，你看到没有？我们直接用飞机先炸死他的榴弹炮。哎，没关系啊，反正呢，我两片矿区，他只有一片矿区，耗的时间越长呢，他没我有钱。你们看，我还有两万多啊。然后这个对手也知道这样耗下去自己没什么经济，对吧？他直接拖了一个基地车拖到外面来，拖到外面来想来踩我的矿，这怎么行？这个地方的矿不能给他踩，给他踩他就有钱了。直接飞行兵过来打基地，然后飞机补一刀，直接把你基地干掉，你只能一片矿，我们两片矿，对吧？现在飞行兵不行了，他这个里面有很多防空，我们先在这里造航空母舰，继续用航空母舰慢慢炸，不着急。然后呢我也造几个榴弹炮啊，我觉得这个榴弹炮比较厉害，刚开始的把我的航空母舰整死了。然后我们飞机又起飞啊，你看他的海军都造到外海去了，先飞过来，飞过来炸什么呢？先炸你的间谍卫星，哎，先把你眼睛打瞎。他把那个海军呢全部造到外海去了，那个外海呢他不是互通的，他那个海军呢只能打邻居，打不到我，你看你这个海军上不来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海军呢要造的话就造到中间，造到中间呢就可以打得到他，你看到没有？你造到外海你打不到我呀，我直接航空母舰先炸重工，然后两个榴弹炮过来远程打击，这个榴弹炮跟那个小巨炮一样，你看到没有？那这个对手没有钱了，受不了，直接投降。